亲，你对我第一印象咋样？亲，真甜，哪甜呢，大哥呀？啊，你瞅我们家贺老四长得像大咸菜疙瘩似的，他哪甜呢？我跟他过这么多年，我都没尝出来，他怎么就知道甜呢？他哪甜？大哥，你说他哪甜呢，大哥呀？老四有糖尿病吧？你呀，真甜没用。那有糖尿病就甜，那要胆有病还得苦呗。告诉你，甜就是问候，问候对方身体好吗？最近咋样啊？问候，明白吧？那下边这句话你再给我解释解释。亲，我们还有继续的可能没？亲，我要的可多了。亲，你要啥我都给你。大哥，解释。那还解释啥呀？这不明样了吗？就是啊。你俩都明白了，你还老问我干啥呢？还有更过分的呢。亲，你都给我了，家里能同意不？亲，你放心，我瞒得可好了，一定给他个惊喜。嫂子，这是惊喜吗？这是惊吓，我必须 KO 他。你有这个实力，我跟你大哥一旦看着就嫂子，我指定完了，我亲眼看得进来的。范老四是爷们儿，你给我出来！地位啊，不是，别激动啊！范老四，我出来了。我今天我就出来，你能把我咋的？你别吵他了，我出来，我出来干啥？我牵着我新疆养狗掏了呢，这家给我揍的，大嘴巴我都削的。后来我一听你们唠着嗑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又亲谁又摸哪了？过来，你给我过来！哎呀，别动手啊！我过去。你还敢犟嘴呢？你是吗？你敢打我呀？你咋？哎呀，老四，是打我了吗？那你疼不疼啊？范老四，疼。我告诉你要别伤筋无辜，你给我过来啊！你别这样事儿，你干啥呢，弟妹？停！干什么玩意儿？你妈啊！像话不？老四，你给我出来！出来！哎呀，大哥消出印子了都！你怎么回事呢？有你这么干吗？种点西瓜挣点钱，这家给你嘚瑟的。行了，这点词都让你给我淹了。你说他容易吗？啊，哄孩子做饭啊，洗衣服，这刷碗，那么容易呢？啊，是他长得磕碜点啊。就算他磕碜，你也不能外面有人吧？你咋想的？范老四，你给我过来。你就别动手就行啊！媳妇啊，我说你能听嫂子的不？不动手行不？不动手，我过去倒行，媳妇，但是当咱俩当着必须得给我隔一个人。哎呀，我这不搁这隔着呢吗？我问你，到底是那女的是谁？大哥，你还吓人不？你说这事啊？你们家这也太恐怖了，这。范老四。啊，小纯纯是谁？小纯纯，我根本都不认识。挂号月圆又是谁？我不知道。挂号月圆不是你的网名吗？我不知道，不是我的名网名。停！王半田，啊，你的网名不叫挂号月圆吗？对呀、啊。我明白没？大哥呀，啊，是打我吗？我也没疼啊。嫂子，我在这块儿啊，巴巴的劝人家呢，闹了半天了，那是你大哥出轨了。嫂子，平静啊，嫂子。我平静不了了，我此时的心情比马云还沸腾呀！我就是个铁锅上的蛋鹅呀，我都孤独了，我汤都快烤干了。嫂子，你烤干了，你为什么你多少天点汤呢？
团长他也架不住王半田姑的吧。嫂子别生气啊，嫂子你坐着来。嫂子啊。嫂子啊。别哭啊嫂子，赶快哭啊。哎呀你擦脚步。